拿出钻戒单膝下跪，艺人萧敬腾在众人见证下向经纪人 Summer 求婚。妈妈，你辛苦了，你为我受了好多委屈，我要弥补我以前大家看不到我对你的爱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用力用我一生去爱你。袁以伟的生日派对，没想到却是萧敬腾精心策划的求婚桥段。这16年来，我们偷偷的相爱，就连身边最好的朋友、最亲的家人，都没有听过我们一句正事。现在开始，我要让全世界知道。藏了16年，如今不藏了。萧敬腾的求婚讲稿惹得 Summer 眼眶泛泪，在众多艺人，包含周杰伦、昆凌、罗志祥、贾静雯和修杰楷的见证下，求婚成功。萧敬腾也在脸书发文，说自己真的很幸福，拥有了一段真正完整的爱情，正式告别单身，将会好好珍惜，好好爱他。而这段16年保密到家的爱情，其实早就有迹可循。萧敬腾和经纪人的恋情被爆料不止一次，但两人都从不承认。如今 Summer 生日当天丢出重磅喜讯，算是苦尽甘来。三立新闻国际讯蔡俊奇台北报道。